么就拿什么。不是想吃什么，想买什么拿什么。啊。哈哈哈。这卡卡来这里面两眼放光，如果包哥来的话，两眼更放光。Hello， 大家好，我大头，我是小头，我是哥哥。我们现在呢是在杭州啊，接下来呢我们就要采购回孟加拉国继续盖房子去了啊。来，今天呢我们来到了杭州这边一家非常大型的超市。哇！有朋友就跟我们说，这个超市里面卖的东西就是很大份，很适合采购。那么我们现在呢 ？Very big supermarket. Yeah，go go go。这个超市这么漂亮啊！这圣诞树是吗？圣诞节了。哦，但这个我们不用买，我们买吃的什么的。走走走 ，Let's go。我其实想带卡去胖东来的，这次时间太紧了，以后有机会可以去胖东来看一看啊，我也想去来着。我妹没去过啊。你想要什么就拿什么。This brother, I'm okay. I'm just looking, brother. Please. You like? No. 什么呀 ？Like 卡哇，想吃什么拿什么。想吃什么我就拿什么了。拿，也别拿太多啊，带不下。密码箱装不下，还要买别的呢。太阳能灯，还有5斤盖房子用的工具，很多，169的巧克力，给苏玛雅，巧克力。看看，开心坏了！你看你牙是真白，很多朋友问我，卡是用什么牙膏？卡用孟加拉国那边普通牙膏，要不要给他买黑人牙膏？你礼貌吗？不礼貌。筷子，什么筷子？鲍鱼，我这只鲍鱼怎么那么大？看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哦 ，Yes， 卡瓦。知道是吃的了。Brother，this 卡瓦 very good brother。Another 卡瓦 OK。你这么大一盒，你让我怎么拿？No， big， 太大了。密码箱空间太小了。Shopping mall supermarket。Yeah。Food very big。这个可以啊。This beef。Yeah， beef。沙爹味牛肉干，来2包。嘿，带到孟加拉国，让他们尝一尝咱们国内的牛肉干啊。这是鸡爪还是？鸡爪 ，chicken。chicken 的 foot man。脚。This leg。鸡脚。来2包，酸辣鸡脚。Very foot man。This 巧克力。这巧克力好漂亮啊！买2盒啊？一盒苏玛雅，一盒我们盖房的工人们，我们一起吃。谁说咱们男生不喜欢吃巧克力的？后母皮包，包哥。Yes。一人尝一个啊。鸡蛋。鹌鹑蛋。可以啊。Follow me, man。哇，你看这个，有那this money。那。啊？巧克力。这巧克力可以啊。像金币一样，哇！小时候我可喜欢吃这种巧克力了。买一盒。搞半天我们进来全都买巧克力了。这什么？牛肉酱。给他们做蛋炒饭吃，让他们尝尝我的手艺，可以。不拉，看没。哇 ！What man？ Chicken。哇 ！You like barbecue chicken？Barbecue chicken brother， I really like brother。来一个，39.8块8，价还挺合适的。这些都看着好想要啊。但你不能带走。没办法坐飞机。My this Gulshan， 1 kilo same。No same。 No same， 湖里面的，你老家那边是海里面的。看看啊，You like this？ This Gulshan。This Japanese food。之前请卡卡去吃寿司，吃吐了。No， 不吃寿司了，吃不惯。卡卡老家那边人可喜欢吃牛肉了，但我每次去菜场买牛排都买不到。博格拉 OK，This small brother。Wait， 有个博格拉 looking， 可以买到这种，我给你们煎牛排吃。见到榴莲，我俩走不动路。他就记得这个你喜欢。卡卡他们不喜欢。This very。我们找了一圈，终于找到卖纸尿裤的了啊。卡的弟弟说了，我说等我们回去孟加拉国的时候啊，给他准备小礼物，我就想给他儿子准备下尿布啊。他这好像是按公斤买的嘛。Baby how much kilo？6 kilo， 7 kilo。6公斤，7公斤。他早产，他生下来就轻啊。6公斤，11公斤。买这个啊？92片，够厉害，儿子用段时间了啊，也是给他礼物。我们要扛过去，密码箱放不下，你不能给他拆了放。密码箱留个大空间，就放这个嘛。问题是密码箱没有这么宽呢。再买个大密码箱。你行。编辑知道原来买这个是按公斤买的，要不然按什么买？对了不？买对了呀。帽子掉了。Brother, my this brother miss you this baby. Wait at this baby, okay? My this very good. 最近我们生起孩子来了。My this every day, brother, baby, okay, brother. 哎呀，你总跟我爸一样了，快。芒果干很正常，芒果咱们要买。
还有橘子干。有的。还有草莓干。 It's okay, brother. 榴莲饮料你看过吗？ It's being same. 没有见过。配料表里面水榴莲，我的妈呀！买一箱给咱们尝尝，我也没喝，我们一起尝尝。不拉碴也 OK。我们买这些东西，咔嚓一个人就能拿完。OK。你是真牛。 No problem, brother. 我们现在逛完了，好多东西想买东西没找到，瓜子、筷子什么的。等我在首先再买。我们等会儿还去五金市场买盖房的工具。先去五金市场，先回去。你现骑这个去五金市场，你觉得合适吗 Brother. ？You ready? OK？ Yes, brother. Come. No problem. 你在后面偷拍我呢？我拿的也不少，好不好？哇！回到酒店了，然后我们今天的晚餐就是榴莲蛋糕，还有这个烤鸡了啊！看吧。好吃。好吃？我觉得好咸。Good, brother. 它重口味呀。但总体是好吃的。我们也抓紧吃完之后去百货店吧。买那工具啊。Brother, open. 哇，这鸡也挺大的。对 ，open. 哇 Nice. 可以，谢谢。不来了，喂，看吧。啊 ，Come on， ？No. I don't like， 有看吧。哇！再吃一点也行。 Everybody chicken tower. 吃完烤鸡之后呢，我们现在来到一家五金店，各种盖房的工具。我不知道这些能不能带上飞机啊？哦，这个那个绑钢筋的钩子是吧？多来几个。就是这么松的，要不然你怎么扎？你怎么转？就是绑好两个以后再上去转。回头卷尺也有，卷尺，还有那个工人干活的手套也有吧？好，对，就这个手套。之前让卡尔去买，在老家那边逛来逛去都买不到，木头锯钢筋。这个带不过去。那算了，夹砖头的夹子有吗？那个没有啊。对，水平仪，房子不能盖歪，这个要很重要。那边都是靠绳子。那老板，那个太阳能灯什么的有吗？只有充电的，没有说太阳能。没有充电的不行，他们就缺电，要太阳能的。对。有点胶带。啊，这卡卡来到这里面两眼放光，如果包过来的话，两眼更放光。卡还说想把这个带过去，我说这个不行，这个我知道你这么讲贵，但你这个怎么带？这个就直接可以绑头上了吗？可以戴在头上。还有这个，给我来3个。晚上走夜路都不怕了。刮水泥的板子有吗？有。那给我也来几个。对。我料的那种。那也行，那就拿这个。刮好了以后用这个刮好了这样抹的。我知道，但这个就怕带不上飞机，所以我那就拿这个。对。还有抹水泥嘛？对。然后这样。对，搬砖头的工具没有，搬砖头的那种。这个没有。没有啊。今天买到了这么多工具，把卡尔开心的，比今天逛超市还要开心哇！买的不全，有很多东西想买的没买到，因为这个五金店它面积不是这么大。我看在网上买。我们现在卡瓦龙虾啊，龙虾好 OK， brother， 他的。我今天看了一个龙虾馆，走看看。this， 让他吃上龙虾，这是来国内第一步，他想吃什么？想吃龙虾，让他回国不留下遗憾呀。你好，还有新鲜龙虾吗？有啊。好，我们来点。我要一个香辣的，要一个秘制的。哇，都活的，哇。以为这天冷了很难吃啊活龙虾呢，没想到随便搜一家都有。今天开心了，不留遗憾了啊。按着眼睛都放光。他怎么这么喜欢吃龙虾？哎呀，来呀，还没反应过来，手套戴好了，有卡吧？一点都不谦让。哎喂，有卡吧？还这么谦让？你喜欢吃吗？我不喜欢。我也不喜欢吃。I don't like. Sigma my no kawa. Noodles. Okay, no problem. I this long shot finish okay. 卡卡没别的爱好，就喜欢吃。Very hot man. 那你就等会儿再吃。喂它。我来了，这个好吃，我得够的。我还喂你啊，你还要喂我也喂小头啊。啊，特别香。这边的沙拉 same 沙拉 same 嘛，
比玛莎拉好吃多了。你要给我剥3个，给你剥3个，给他剥1个。你给他剥2个啦。咖喱一样香，味道肯定是不一样的。我不喝酒的时候，我不喜欢吃小龙虾，但我现在也不能喝酒。为什么不能喝呢？为什么你不知道吗？肠胃不好呀。吃的真香，边吃两个人边聊，也听不懂他俩在说啥。不来了，不来了，摸摸你的肚子，摸摸你的肚子。2盘龙虾真的被他给吃光了。Very brother, I go come here China every day, every time. My this fish on happy brother. 你这一会儿英语一会儿中文，毫无障碍交流啊！不是 not my I， 他的英文老是把我也给带偏，my 就是我的意思嘛，然后 I 是我也是卡老是带偏我。Every day, very happy. Every day. 然后卡就是 my every day, very happy。我们都听得懂。听得懂就不行。听得懂就行。Every mark, every year. Every month.OK， 我们回酒店休息了。Come on。今天买了一些盖房的工具，我先上网查一下哪些能带飞机，哪些不能带飞机啊。这个要确定好。感觉没买什么，这个密码箱都装满了，买了好多东西没到呢。我又买了一个密码箱。就是我们去一人提一个大密码箱。我买了那个鞋子，盖房子的时候好几个工人都是光着脚嘛。给他买了那个咱们国内那种布鞋。可以啊，然后有糖啊、瓜子呀，还有太阳能灯啊什么的，都明天快递到，非常多，反正就非常多。空间管理大师靠你了，靠我们的小头女士了。你买多少我就能装，就等你这句话。但是有一点哈，不要但是不超重。对，每个人有行李额啊，每个人2、3公斤。这巧克力不会化了吧？到那里？包也装不过去。不要想那么多，哪次不是准备很多东西，哪次不是行李都带过去了？那我们就接着买吧。好。忙完了，把行李简单的先收拾了一下，明天还会到特别多的快递。等我们到了孟加国之后，我们开箱之后，大家知道我们带了有多少东西了，因为这次回来就是要采购。好，那我们这个视频呢拍这里了也感谢大家持续的关注我们的视频，谢谢，我们就下次见啦。小豆水。